说：“约翰的儿子西门，你爱我吗？”彼得说：“主啊，是的，你知道我爱你。”耶稣对他说：“你要喂养我的小羊。”耶稣第二次又对他说：“彼得，约翰的儿子西门，你爱我吗？”彼得说：“主啊，是的，我爱你。”耶稣对他说：“你要牧养我的羊。”耶稣第三次对他说：“约翰的儿子西门，你爱我吗？”彼得因耶稣第三次对他说，就忧愁，对耶稣说：“主啊，你是无所不知的，你知道我爱你。”耶稣对他说：“你要牧养我的羊。”如果主耶稣也一样问我们这样的问题，我们该如何回应他？我生命中最渴望的一件事，见不你，单单寻求你，用我全心全意，用我全力爱你，敬拜你，要你荣耀充满全地，深深爱你，耶稣，深深。
神也告诉我们，在圣经里面你也教导我们，你问彼得说，你爱我比这更深吗？也许有时候我们在问地上的爸爸说，爸爸你爱我们吗？但是有时候我们的父亲是说不出口的。神啊神啊，你真是要来让我们透过圣经，让我们来知道神天父你的爱是何等的长阔高深。神，你要来祝福我们每一个家庭，主耶稣，你祝福每一个今天来到我们华语堂的每一位弟兄姐妹。神啊，纵然我们在地上的家庭可能有一些是不完满的，一些是不美满的，可能有一些在家庭里面是会受伤的，但是神透过你的爱，我们来到永恒爱的大家庭。神，我们这里是可以找到我们失去的那一份爱。神，你要来祝福每一个人。主耶稣，我们特别把我们今天华语堂我们王牧师的讲到，神他要来讲八福，真的是要来告诉我们怎么样为人着想的人是有福的。神，你要来透过牧师的口，你要来告诉我们，我们要怎么样来体贴人。主耶稣，但是我们也知道，我们不单单是要体贴人，我们更要明白神你的心怀意念，因为神你告诉我们，你的意念高过我们人的意念。我们是要先明白神你的话语要教导我们什么，我们再来体贴人。神，你把我们今天聚会的时间恭敬仰望交付在神你的手中，也来祝福我们华语堂接下来教会有四年的读经运动。神，你兴起我们教会有一群读经的精兵，让我们每天都热心的查考神你的话语，来祝福我们这项事工，也祝福曾修老师为这项事工所摆上的一切，也求神你加添我们华语堂更多的生意兵，更多的人来到我们华语堂有福聚会。我们谢谢你，感谢你，这样祷告感谢祈求说奉你的圣名求，阿门。我们接着来读我们的使徒信经本来。我信上帝全能的父，创造天地的主。我信我主耶稣基督，上帝的独生子，因圣灵感孕，由童贞女玛利亚所生，在本丢比拉多手下受难，被钉十字架，受死埋葬，降在阴间。第三天从死人中复活，升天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边，将来必从那里降临审判活人死人。我信圣灵，我信圣而公之教会，我信圣徒相通，我信罪得赦免，我信身体复活，我信永生，阿们。接下来我们来攻读今天的圣经。今天的圣经记载在马太福音五章一到十节，我们一起来，我来读单数节，弟兄姐妹我们来读双数节。本来耶稣看见这许多的人，就上了山，既已坐下，门徒到他跟前来亲，他就开口教训他们说，虚心的人有福了，因为天国是他们的。哀痛的人有福了，因为他们必得安慰。温柔的人有福了，因为他们必承受地土。饥渴不饮的人有福了，因为他们必得饱足。连续人的人有福了，因为他们必蒙连续。清静的人有福了，因为他们必得见上帝。使人和睦的人有福了，因为他们必称为上帝的儿子。为义受逼迫的人有福了，因为天国的。好，我们今天要来聆听我们王牧师的讲道。他今天要讲的题目是有福气的人系列，多为别人着想的人有福的。我们请王牧师。大家平安。平安。有福气的人。这一段时间跟我们一直在分享耶稣的上帝国，耶稣的人间天国。今天跟大家分享的是多为别人着想的人有福了，多为别人着想的人。上帝爱你吗？你真的确信上帝爱你吗？爱。上帝爱你，你深信上帝会为你着想吗？会。会。你有这一份的确信？真的。圣经有这样应许。
整个圣经有一个非常微妙的信仰，是他应许要给你，他要把天国的福气给你，然后这个福气不只是在天上，这个福气是要落实人间，这个福气在天上，这个福气也落实在人间，这个福气不只在未来永生，而是在现在此生，他要来丰富你的生命。这是一个应许。那一个属灵的应许，从上帝那里来的应许，人只有一件事情你可以做，就是我相信，然后我用信心去等待，用信心去追求。所以信心是在我们信仰生活当中重不重要？这个功课非常重要。所以你自己有责任，这是你可以做的，不是别人可以为你做的。你要如何培养你自己，让你自己成为一个在环境的变化、事情怎么变化，你的人生不同的阶段有不同的事情，有不同的麻烦，有不同的挑战，有不同许多事情，不是你所以你可以自己计划，你可以自己掌握，但是这一步许多事情临到你的时候，你有没有能够靠着信心稳固站立得住？我想所以这个信心是你跟我们成为一个基督徒，我们自己要营造的。你生命是建立在什么样的基础上？沙石上还是磐石上？ OK， 那许多人他的一生是在看着别人，看着环境。我告诉你，一个基督徒你绝对不能够看别人的脸色生活，好吗？好。一个基督徒你的一生你要那个住行观下，抬起你的头，用你的眼目看着耶稣，看。所以WWJD What would Jesus do? WWJD 我们常常在思想的是，耶稣啊，这件事情发生在我身上的这件事情，假如是在你身上，你会怎么做？然后因为我们经常在灵修，在祷告，我们在思想，然后我们知道耶稣他，我们已经知道耶稣在圣经里面有许多的引导，那我们就尝试模仿耶稣的脚踪，跟着他做，用信心来走，然后有一天看上帝会怎么样的把他的应许实现在我们身上。今天我们说要成为一个有福的人，那今天主要是说为谁着想？多为别人着想的人有福。这个前提是上帝爱你，上帝他已经为你预备了许多的好，上帝已经有许多的慈悲仁爱啊灌注了到了你的身上。可能很多时候不是上帝自己，而是上帝借着你的家人、你的父母亲、你身边有许多人，他直接的、间接的把爱分享给了你。在你生命最堕落的时候，他们用不断的祷告，用不断的眼泪，然后等待你、扶持你，让你走过来。上帝已经先爱你了，已经先爱我了。然后我一个蒙恩的人，再来是我一个蒙恩的人，我要用什么样的态度来对待别人？我想今天是上帝已经爱我了，我要用什么样的态度来接近别人、款待别人、与别人互动？然后我怎么做？然后上帝再看他的下一步。OK， 在我们的生命当中，常常会有几件矛盾的事。当我们犯错的时候，我们不希望别人太责怪我们。人会不会犯错？会。常常犯错，对吗？当我们自己犯错的时候，哎呦，拜托啦，好啦，两个人都好啦，好啦，可以的啦。OK， 当我们自己软弱的时候，我们希望别人好啊，我知道了，好了，大家的。但是很多时候，当别人有过错的时候，我们常常不会放过别人。
我们很喜欢别人赞赏我们，欣赏我们，看见我们的好。但是别人很多时候，那金饼我拿鹅肉感很肯定。OK， 啊，这是人性，人性的软弱。那我们能不能，我们能不能身为一个基督徒，我们知道这是人性的一个软弱，我们能不能现在就开始来学习，踏出这一步？当别人有了过失的时候，当别人把一件事情做得不完美的时候，我们能不能因为爱他的缘故，爱他的缘故，点点那个爆点？很多时候点点那个爆点又不说半句话。对，假如我做了一些该做没有做。或者我把一件事情搞砸了，然后你因为爱我的缘故，你默默的在背后把我补上来，默默的在背后为我挡住了一些人家射过来的箭，人家的责难，你默默的背后替我挡住了。后来我发现我竟然有这样一个朋友在背后为我收拾残局，你的好后来被我发现，你知道我的心里对你的有什么样的感觉？那个感受怎么样？很温馨，很感动，对吗？对。啊，那可是我，那可是。我顶连我的一根筋紧了的，我很尽心尽力的，但是我真的没有把那件事情做好，甚至我真的把一件事情搞砸了。然后你是我的朋友，又在旁边加火添醋，那对我呢，很受伤，对吗？对。OK， 那一个基督徒在人的面前，我们每天都要跟人交往。我们每天都希望我们成为一个有福气的人，我们能够得到上帝的喜悦，我们也能够得到人对我们的爱戴。我们要传福音，我告诉你，假如你要成为一个传福音的使者，你跟人的人际关系要先建立好，对吗？你要很好的人际关系作为传福音的基础。你的人际关系不好的话，你不可能把福音传出去的。要说阿们吗？所以这个很重要，很重要是基督徒开始要培养一个心肠，要培养一种生命的态度，就是我们要承认每一个人我们都是软弱的，我们要承认我们自己跟别人我们常常都是人格有缺陷，或者做事情不可能很圆满啊，做事情不可能很圆满，我们能不能把事情做得很好，对吗？可以的，但是我们能够把每一件事情都做得很好，不可能的，不可能啊！我是一个80分主义啦，我来当大家来，这个80分的话都，我啊，为难我，不是你怎么一下子能够做那么多事情？啊，我首先我有一种态度，就是我手上有许多事情，但是我把很多事情就做到80分就好，80分。所以你知道哦，考试学生要考试多考5分哦，到了85分以后要多考5分哦，那5分容不容易？要多拿5分容不容易？容易。越高的时候你要多拿1分都很困难。啊，我改天来我弄个铁条，我弄过来，我明天我来，我常常跟学生说，你们呢，在大学全校第一名毕业跟。我告诉你，毕业证书只有3个字不一样，哪3个字？名字，只有名字不一样。不管你读到第一名，还是你最后一名，只要你能够低空飞过，你能够毕业，每一个人的毕业证书都一样，只有名字那3个字不一样。那阿呢？除非你要拿硕士，要以后你要成为一个教授，一个研究的学者，不然的话。我鼓励我的学生，当你进了大学1年级，就要去打工，就要去参加社团，但是社团不要太多，社团里面要真的能够扛起责任当干部的1个2个就好，其他只是去参加。
扩展你的人生经历，扩张你的人际关系，然后遇到问题的时候，你要如何去解决问题？发现问题跟解决问题是非常重要的人格训练。所以基督徒的人格不要怕困难。我很喜欢啊，尼采，最后尼采这个人，他你知道他自杀，但是他曾经说了一句话：这个世界怎么可能有上帝？假如这个世界真的有上帝，我怎么受得了我自己不是上帝？他那种骄傲。你知道伊是等于摕着迄个文学奖啦，诺贝尔文学奖，是一个哲学家。哲学家讲自己的世界上最 top 的一个人，他认为我什么事情只要我在，哪有不可能解决的问题。但是当他拿到了诺贝尔之后的人生，慢慢他发现我是一个有限的。然后我怎么受得了？我是一个有限的人，哪有这个事情有我不能解决的事情？他发现他真的有限，不然他受不了，他发现他的有限性，他受不了。到最后，他拿着枪，轰，走掉了。虽然这么一个坚强的勇者、强者，但是他留下一句话，对我影响很深。他曾经说：“苦难来吧。”苦难来吧，你不打倒我，我就吃掉你。苦难来吧，你不把我击垮的话，我就是要把你吃掉。阿弥陀佛，他是一个很坚强的，他是一个是一个勇者，没有错。但是我告诉你，一个基督徒要有信心，没有错。你对自己要有自信，没有错。但是基督徒的自信不是建立在自己，基督徒的自信建立在什么基础上？我心里有一个上帝，上帝在我里头，上帝在我心里头，我的心成为上帝的殿宇，上帝住在我里头。我是软弱的，我没有办法什么都能，但是那住在我里头的上帝，他怎么样？凡事都能。一个软弱的我，再加上那个无限的上帝，我变成一个具各种可能性的一个潜在的人。所以基督徒，假如你能够真正的有这一份信仰，把上帝邀请在你的生命里头，你还是一个有限的人，你的生命还是会有许多的苦难不顺遂，但是你不要惧怕，因为你懂得上帝他会引导你，他会给你智慧，他会给你信心，他会给你勇气。只要你今天站立得住，你明天站立得住，你后天站立得住，再大的台风来都只有几个小时它就过去了，对吗？对。人生的地震来只有几秒钟就过去了，所以你能够撑得住。你在你苦难的时候，困境迎着你来的时候，只要你在那个最艰困的时间，你站立得住，你有神与你同在，那个会过去。过去了，你还是站在那里。台风过去了，那一根草又挺挺的站立得住。这个就是基督徒的人生。不管你的未来你会面临到什么样的问题，那在这里，今天我们要说的是，我还是软弱的。所以，因为我个人是有限软弱的，所以上帝，我需要你的爱，我需要你在我软弱的时候，你不要太苛责我，好吗？感谢主，在耶稣基督里面，他替我们担当了所有我们的软弱。他不会太过分苛责你的软弱，而且他来到上帝面前有一个非常美的一件事情，我们就是跪在他的面前，然后跟他说：“上帝啊，我是一个罪人，上帝啊，我是一个软弱的罪人。”哎呀，这是一个基督徒来到上帝面前第一件事要做的。那上帝已经知道
你已经认识你自己，知道你自己是有限的、软弱的。那上帝，你只要有那一份告白的话，上帝已经他接受了你，接受了你的原貌，他不会苛责你的。父母亲可能还会苛责你，但是上帝在耶稣基督的十字架里面，他不会，他接纳你的，他完全的接纳你。哎呀，有这么好？那上帝的问题我们解决了，再来就是我们要处理人跟人的问题。我是一个软弱的人，我要跟你做朋友；我是一个软弱的人，我要跟你在永福教会里面成为永福教会爱的大家庭的一份子。所以当有一天你发觉我有软弱的时候，请你要责备我还是要包容我？包容我。当你看到我一件事情做不好的时候，请你为我祷告，然后多踏两步过来说：进财，我可以做什么？我可以叫进财哦。到时候你们叫我进财好吗？我们都叫你阿财。你们都不敢叫我，但是我的孙子已经叫我了。他从两岁，大家就知道阿公叫什么名字。进宅，阿妈叫什么名字？梅花。在美国的时候，那些外国的教授的一些进宅，进宅，进宅来，进宅来，进宅。所以在我们的信仰里面，我们在要在做的是上帝的问题，我们解决了；人的问题是彼此告白。彼此知道我软弱，你软弱，我们都很软弱，所以呢，我们在这里只有一件事情，彼此相爱。那什么是相爱的第一步？彼此连续。我们把今天的经文主题经文，我们再来读一遍好吗？用不同的语言。第一是那个和合本的，预备来。连续人的人有福了，因为他们必蒙连续。连续人的人有福了，连续别人的人，别人也会连续我；体贴别人的，别人也会怎么样？体贴我。搞追究别人过失的人，别人也会追究你的过失。你不要把我，你不要让我抓到你的把柄，我告诉你。你今天这样款待我，你得走得强，加倍奉还。人哈，人当时呢陷入一块的漩涡哦，是生活是很难过的。夫妇呢陷入一块的漩涡，日子是很难过的。我告诉你啊，做父母的也要小心一点，因为你常常，假如你常常用太苛责的方式来对待你的儿女的话，有一天你会老，有一天你的儿女会长大。当你老的时候，当你老的时候，他会加倍奉还。所以老师你要对我好一点，你对我好，我一定会对你，而且你对我的好，我会加倍奉还。所以这是一个循环的世界。这个经文它告诉我们，提醒我们，难修度恩嘛，难修度恩的，注意一下。所以在这样的一个信念之下，它让我们看见这个是流动的，人跟人的关系是流动的，这个环境是流动的。那在一个流动的环境里面，你要如何开始发第一门球？你轻轻地打撞球，你这个第一垒，你要怎么发球？你发出去的是好球还是坏球？我们要恳求上帝帮助我们。今天我们得到的耶稣告诉我们的是：连续人的人怎么样？有福了。连续人的人有福了。那假如我们要真的要成为一个连续人的，我们要成为一个有福气的人。今天的功课是，等一下回去的时候，学习对别人连续吧。
因为你连续别人，别人也会连续你。啊，现在一本的圣经用比较白话，他连续人他怎么说？对，来，以仁慈待人的人，多么有福啊！上帝也要以仁慈待他们，以仁慈对待别人的人，多么有福啊！我们要成为一个有福气的人。耶稣说：“先回去，用仁慈对待别人吧。”金主啦，仁慈的人，他的心是硬的还是比较软的？他的心胸是矮的还是宽的？请问你的心是软的还是硬的？软的，软硬皆是。请问你是一个，你是一个会很容易计较的人吗？对。很容易心怀不平的人吗？对。很容易让一件事情就让你整个晚上睡不着觉的人吗？我以前是，不会骂人的事。记住啊，真的要以仁慈待人，就是一件事情，既然已经发生了，就让它过去了。晚上不管怎么样，不要再去想今天谁对你说了一句话，今天谁对你做了一件不应该做的事情。我告诉你，晚上在想事情，它会发酵。一件事情没有那么坏，因为你晚上不断在思想那个不好，它到白天它一定会扩张好几倍，然后它会夺走你晚上的甜美的睡眠。所以学习让自己的心胸怎么样？宽大。宽大，所谓的心胸宽大的意思是看得开，放得下。这一个人他的人生是看得远的人生。年轻人假如能够从年轻的时候就读耶稣的话，然后就努力实践耶稣的话，你的生命，你的人生会走得很长远，然后你有很多的朋友。你懂得现在就在对别人洒下仁慈，然后别人也会对你以仁慈相待，所以你会有很少的朋友还是很多的朋友？很多的朋友。你对这一个人，他在你身上犯了一些过错，你不跟他计较，你跟他过去了过去了，不担心不担心啊，没有关系没有关系啊，学耶稣那一句话，以后不要再犯就好，以后不要再发生就好，哎，没有关系，那都过去了，因为你的心灵话，你的不问题啊，我这边没有问题，请你那一边也放开，都没有问题，我们都没有问题，抱一抱，两个人就很好。请记住一句话：假如有人对不起你，请你主动走到他的面前跟他讲话，因为他在等你，他不知道他犯错了，他对你做了一件事情不好，他不知道怎么处理那个状况。他也不想失去你这个朋友，但是他不知道怎么处理，因为我们的文化没有教人做怎么做这件事情，对吗？对。我们常常踏不出去，我们不知道遇到他，我们不知道怎么讲话，所以看到他要坐电梯，我们不是走进去跑过去要跟他一起坐电梯，而是看到他要坐电梯，我们赶快闪开。明明的两个人是好朋友，曾经就是为了一件事情说了一句话，然后不懂得如何处理。所以假如你是那个被恶待被误解的那一个人，请你赶快走过去握住他的手，哎，再走再走，嗯，啊，我们就过去了。假如你是你曾经在别人身上做了一些不应该做的，说了一些不应该的，你主动过去跟他道歉，道了歉之后那一件事情就没有了，你们的关系就重建了。所以在这里，在这里，让我们基督徒成为一个撒好种子的人，撒好种子的人。这块的感情哦，生意人做生意的人比较容易做，因为他他希望你还能够做到你这一笔生意，对吗？但是我们没有生意啊，我们要靠什么跨越这一步？我要成为一个有福的人，
我要在上帝面前跟在人的面前，我要成为一个被祝福的人，我要成为一个人见人爱的人，所以我要培养这一份心胸宽大，不跟小事情过不去。很多时候我们真的让一件小小的事情就绊住了，那我们的咱台湾人，咱来读这道理，好吗？来预备，来，人民大会堂有福气，因为因要得到人民，人民大会堂，人民大会堂有福气，人民大会堂有福气，因为因要得到人民。会记哦，你若你当你读到这个经文的时候，你会当看到讲，直直拢有一个小拄会到的印象，拢有一个小拄会到。然后你要用什么去跟人流动？是要用非常良善的、很温馨的因子，在人与人之间、你与人之间的在流动，还是要用一种很尴尬的、很不舒服的跟别人互动？就看你，耶稣说，看你要丢出什么样的球，看你要对人做出什么样的第一步。上帝已经把那个怜悯你、爱你、原谅你、不跟你计较，上帝已经做了他的第一步。然后这个现在球在你身上，看你要如何跟别人互动。现在球在我们身上，上帝已经做了他的第一步，球在我们身上，看我们，你会用什么样的态度来对待别人？注意，你怎么对待别人，再来别人就会怎么对待你。你怎么对待别人，不止别人会怎么对待你，上帝还会在看他。在你未来的人生，他要怎么对待你？所以你今天是提醒我们，你这一步很重要。你要成为一个什么样的人？你真的要成为一个有福气的人吗？你就知道你今天回去该学习用什么样的态度。我们来学一下英文好吗？预备，来 ，Praise God and merciful, for He will receive mercy.Merciful 形容词 ，mercy 名词 ，Praise are the merciful, for they will receive mercy. OK， 有一次耶稣的门徒彼得问耶稣说：“老师，到底？”我要原谅我的弟兄几次？我是你的学生，你一天到晚要教导我说要对人仁慈，对人怜恤，要放过别人。那我的弟弟不断的恶待我，我原谅他一次了，我原谅他两次了，我原谅他三次了。他还是继续不断的恶待我，请问老师，您被关了一七百搞不搞？耶稣说七次够不够？啊，七次不够。请问原谅一个特定的人，连续对你三次、五次、七次？不断的刺激，能够原谅他五次七次的还不够吗？请问你有这个度量吗？没有。对彼得来说，七次已经不得了了。耶稣说不够，那不然要几次？七十个七次。按年我七十个七次呢，这个世界上你能够找到七十个七次的原谅吗？可能吗？
不可能吗？阮老师不可能吗？我告诉你，曾医师对待你超过七十个机器。那叫做真实的爱，那个叫做不跟你计较的爱，就是因为这不跟你计较的爱，今天这个婚姻才能够继续维持，对吗？你也不要笑，你今天还能够那么穿得漂漂亮亮坐在那里。是因为我们的荣中兄不跟你计较。我告诉你，今天你们母子还能够这样子在一起，我告诉你，爸爸妈妈放过你超过500次，一次又一次放过你，但是很多时候儿女对爸爸妈妈连一次都不放过。不是爸爸妈妈跟孩子计较，常常都是孩子跟爸爸妈妈计较，对不对？所以到了大学以后，高中以后，我没有看到几个孩子愿意跟爸爸妈妈讲话，因为这些孩子心里都累积了太多对爸爸妈妈不舒服的点，他放不过，放不下，看不开。全世界最支持他的、最辛苦赚钱给儿女用的，但是那个领受最大的儿女，却不想跟爸爸妈妈讲话，不想跟全世界最爱他、最支持他的爸爸妈妈讲话。所以，我告诉你啊，不是因为这个人有多好，所以他们的婚姻才能幸福，不是。不是因为这一对夫妻他们有多坏，所以他们离婚，不是。还能够继续在一起，是因为他们彼此不计较。没有办法在一起，是因为他们彼此没有办法忍受对方。了解吗？所以是爱的问题，不是人的软弱的问题，是爱不足、爱不够的问题。所以来到教会，来到永福教会，您只要你有一个功课要学习，学习什么？爱。我们来这里就是要学习爱，学习怎么彼此相爱。那多为别人想一想，是不是爱的一种？这个就是爱。所以请你不管怎么样，礼拜天再忙，还是要把礼拜天早上留下来来这里做个礼拜。我告诉你，你不你会料的，我跟你说，你刚才来家我几乎会多为别人想一想，你的人生就会比较快乐幸福，学到了一点态度，生命的态度。因为来到这里，他应许给你的 不只是未来的永生，他应许给你的是现在你的生命就会变得更丰盛。耶稣说七次的七次七次，告诉你，彼得原来要逃跑的，后来他真的回头，他看到他的主耶稣被钉十字架，他回头，他也愿意为了信仰的缘故，为了追求真理的缘故，然后他叫人家，你不可以这样子钉我十字架。耶稣是这样被钉，你知道彼得是怎样被钉？倒挂，他不配。他只当他找到了这一份爱之后，他愿意为这个真理，为这一份爱的信仰，他付出。所以我们希望别人放过我们，请你现在就开始放过别人。你那阿拉伯的冤家吼，都只冤一半，冤啊未了的吼。原本想讲好，礼拜刷了后回来，绝对要搁甲你算到底吼。我告诉你，听了耶稣这句话以后，请你放下好吗？回去就不要再多说话，什么话都不要说，你就伸出你的手把刀握一下，牵着走三步，你的气都消了，好吗？
好，没有消，再来找牧师一起去吃饭啊，这个定掉好了。所以我告诉你啊，来到永福教会，你要好好的，你要好好的利用永福教会好吗？要好好的使用永福教会。当你心情不好的时候进来逛两圈，走到三楼去，我常常看到有人跪在三楼祷告，感谢主。当你有问题的时候走到这里来，这里平常就有一些人愿意陪你聊天，陪你聊心事，聊一聊，为你祷告，你出去没事了，没有饭吃，找到真理世家，老李是会陪你吃饭，然后他会给你的祷告，出去又感到了很温馨。礼拜天来到这里，听完又有小组话，我告诉你，真的在来到这里，我们就是学习下爱。是的呢，耶和华已经指示你什么叫做善，什么什么什么为善，他向你所要的是什么？只要你怎么样，行公义，好怜悯，存谦卑的心，与你的上帝同行。公义就是是非分明，公义就是对的就是对的，不对的就不应该。基督徒有一个自由，就是我有权选择只做对的事情，我有权选择抛弃不应该的事情。所以基督徒的世界，基督徒的国家都比较清明，因为我们心里有上帝，上帝站在我们这一边，我们也决定一生站在上帝那一边，所以我们的人生很简单。基督徒的人生会不会很复杂？我告诉你，基督徒是最单纯，所以很多人，这是为什么很多人要娶太太都跑到基督教会来，连基督教会的小姐都比较单纯。但是很多人娶一娶就不来教会了。所以在这里有一条，他又告诉我们说，你们要慈悲，像你们的天父慈悲一样。我们在学习天父，我们在学习他。在高中的时候，我在读高中，在彰化高中的时候，那一段时间，那三四年，有一句那个主导文有一句我不敢说，你知道哪一句吗？父啊，赦免我们的罪，如同我们赦免别人的罪。那一段时间我的家发生很多事情，我的心里很难过。所以那一段时间每一次主导文说到这里，我就会抓两点：父啊，赦免我们，如同我们赦免别人的罪。赦免我们，父啊，请你赦免我，如同……请问谁要先赦免别人？我要先赦免别人。然后这一句祷告是：父啊，我赦免别人多少？然后呢？你赦免我多少？安良为，这是耶稣教我们的祷告。赦免我，如同我赦免你。所以从今天以后，请你开始做一件事情。父，我要努力来做赦免人的工作，我要努力来用仁慈来对待别人，我要努力用宽待的心情来宽待别人，不管人怎样对我怎么样，甚至他怎么杀了我都没有关系，都过去了。因为只要我挺得住，那些伤害后来就变成我的门徒，我的经历是我生命丰富我生命的一部分。所以一位经历祷告的人，他的生命一定发生很多事情，他没有被击打，他是走过来。那一些 等他走过来之后，所有的难处对他变成一种经历。所以假如你要开刀的话，请问你要
你有事要开刀，你的爸爸妈妈有事要开刀到彰基，你是去找一个都没有发生事情的医生开刀，还是他经历了各种危险，他还能够在那里站在那个位置？你觉得你要找哪一位医生开刀？有经验，有经验的。所以你现在就在成为一个慢慢成为一个有经历的人。愿上帝与你同在，与时间到。好，这个教会我想今天最后至少我们来背一下这一句经文。耶稣的许多的话练就了今天至少这个阿采的生命， 有很多是耶稣的话造成的。这里是人际关系的一个金句。来啊，马太福音7:12，预备来。所以你们要别人怎样待你们，就得怎样待别人。这就是摩西律法和先知教训的真意。所以你们要别人怎样待你们，就要怎样待别人。OK， 修度一点，安在吗？给我记住。给、okay.。加倍奉，所以请你们对我好一点好吗？你们对我好一点，我会加倍奉还的。所以给我练，给我练，我们一起练。你也要更爱。我会说都过去了，都过去了，我们一起来祷告。愿天父的爱在我们心里头永远没有离开。愿所有感受到上帝疼爱的每一位基督徒都用这样的信心、勇气、决心去善待身边的每一个人，因为我们如何对待别人，别人也会这样对待我们。我们不愿意别人恶待我们，所以我们就不要去恶待别人。我们不要别人对我们三心两意，我们从今天开始就决定用最诚实的心，不会用三心两意对待别人。恳求天父帮助我们，真的成为一个最真实可靠的基督徒，让别人跟我们互动的时候，借着我们的行为就能够坚信这个人是真的基督徒，他是耶稣基督真的门徒。我们这样祷告感谢奉耶稣基督的名。好，我们要来唱回应诗。每一天，每一夜。
好，我们接下来要进预备。